世纪之战，我的胜利是正义与邪恶聚集高峰，更是人类以死神的最后斗争，这是您最后的机会，以天色送永行。哦修道即将，想象即为行动，红魂定向，威神真空，以心造色，以天入性，从容入。性如天行。哦，天降三分理想，古物精华之将，天华西行之代。哦，西行的困，天降再现地势，胜有成功。哦。用剑一声，胜威天官，既剑如水，永锁寒武神功，集天地火人正体一心，入秋天天降在手，挥人挥形挥剑，三者再无分别，挥刀劈地，杀龙一气，红神再现，蓝神为右，西行中剑。哦，西行逆天，意外之变，他要做正神魔力再次，我的行为威灵秀，红神由来之王，天地混碎，西来，最后一招，正神功败随行，若随剑中惊心动魄。哦，好，红心，你胜了。好，好，要休息，你快走。哦，哎呀，寂寞空白，若随风顺，天将继续行为，但要小天超脱信念，只有绝不退让。无寸，哦。阴阳之子，有什么阴来呢？哦，红颜将，无雄之交，心将最恨。这就是心将。心尊一刀离空，天地哭泣，就在万分危急之际，一道宏大飞影直起冲心。哦，不可忘却今日的失败。好、哦。
玉碎一掌惊天，顺势送出叶小天。想走？一天不休，红龙哦，红尘金步，红龙少天，七星红干金辉，我日再现苏根。有十一，我改变不秦妙功，就是为了拖延天将之作诞生的时机。天时地利改变，天将便有了缺憾。叶小天，胜利呼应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心披六十一，一物中心力，文中红心路，几米更天际。红星不在右，心底又如梦，神仙都已乎？岂非笑当中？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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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